目前制作字幕最快的方法，估计就是剪映的字幕识别功能。对于音频和视频，只需要一键，既可以轻松的识别出字幕。它的不足就是需要联网，以及支持的语言较少。而比它更加好用的是国际版的剪映。国内版和国际版的区别是，国际版的贴纸特效、转场滤镜全部没有任何限制，可以直接使用。字幕识别可以支持多达20几种语言。缺点是，使用剪映国际版的前提条件需要你的网络环境允许，这样你才能够正常使用。我们可以使用剪映国际版来识别生成各种语言的字幕，直接导入一段音视频，添加到时间线，点击文本、智能字幕，选中需要的语言，开始识别，字幕识别完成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想导出字幕在 Final Cut 中剪辑，那么可以使用我编写的这款导出工具，一键自动获取字幕和文本，也可以转换成歌词和 Final Cut 格式的字幕，方便你在 Final Cut 中剪辑。如果自动导出失败，可以打开字幕目录，手动进行拖载，再点击手动获取，同样可以导出字幕文件。如果你只是想把 SRT 字幕转换成 Final Cut 格式的字幕文件，可以把字幕拖缀到文本框，直接点击转换。在 Mac 上也是一样的操作，字幕生成后，直接把工具拖缀到桌面打开，点击自动获取字幕，接着可以转换成 Final Cut 的字幕文件。我们也可以把字幕导入 Final Cut， 对比一下字幕转换的精准度。非常好，一帧不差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安装包的下载地址我会放在视频的简介栏或者评论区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给我点赞或者关注。